仁爱是儒家思想的核心内容。孔子认为，仁爱是做人的根本。孔子不仅是一个仁爱的宣传者，同时也是一个仁爱的实践者。孔子提出，人只要能做到通、宽、信、敏、惠这五点，就可以称之为治世仁人。于丹教授认为，仁爱不仅是一种人格情怀，同时也是一种非常具体的行为方式。我们可以通过后天的修身克己来补足，从而不断地提升和完善自己。那么对于我们现代人来说，应该如何理解仁爱？于丹教授又会给我们哪些建议呢？请继续关注北京师范大学于丹教授为我们讲《论语感悟之仁爱之道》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聊聊《论语》里的仁爱之道。其实2万多字的《论语》翻下来，仁这一个字被提到前后有109处，可以说仁爱的思想啊，是儒家哲学里基石下的基石，重点中的重点。那究竟什么是仁爱呢？说起来简单，学生问什么是仁，老师只回答2个字：爱人。就是一种发自内心的善意去对人好。但就这2个字体会起来有很深很深的道理。民间有个说法，你别看这个字就4画，单立人一个二，所以叫做二人成仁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仁爱它从来不是一个单立人状态下自我的状态，孤独的、自我的、封闭的这个环境下是谈不到仁爱的。仁爱一定是你旁边还有一个别人，俩人在一起的关系中能看出来是否仁爱。有一个故事说得好，说有一个村子里面呢，有一个盲人。这个盲人只要是夜晚出来，他走到哪儿别人都知道，因为他有个习惯，就是他只要是夜晚出门，他一定打一盏灯笼。所以这个村子的人呢，都习惯于在黑暗行走，唯一看见有灯笼的地方就知道是这个瞎子出来了。后来有外地来的人看到了这一点呢，就唏嘘感慨，说你们这儿这个瞎子他的品德太好了，他自己是没有光明黑暗之分的，但是你看他深更半夜出来，他还总要操心别人看得见亮看不见亮，他总要为别人打一盏灯笼，这个人多高尚啊。所以就去表扬他，就跟他说，你真了不起，你为什么能坚持不懈每天都打一盏灯笼出来呢？这个瞎子淡淡的说了一句话，他说，因为我是瞎子，我不希望别人撞到我，我打灯笼也是为我自己。其实我们大家想一想，这就是人行走于这个世界的道理。打一盏灯笼客观上是给别人照亮了路，其实主观上也给自己规避了很多风险。我们谁敢说在这个世界上，在这个布满了苍茫的世界上，我们都是明眼人吗？我们都能洞悉一切事项，规避一切风险吗？有时候就为了让别人方便点，打着这灯笼别人看见路了躲开你了，你自己的风险其实也就没有了。所以仁爱是什么？有的时候仁爱是一种身体力行，点点滴滴身边的行为。仁爱是孔子儒家思想的核心内容，同时这一思想也贯穿了他的政治、教育、伦理、文化主张的诸多方面。尤其是在做人的问题上，在孔子看来，仁爱是做人的根本。那么什么样的人才可以称得上是治世仁人呢？孔子有些解释啊也很平实，他可以直截了当告诉你怎么做算做到了仁爱。子张问仁，学生子张问他，老师你给我说说仁怎么能做到。孔子说，有五者行于天下，5点你要做到了，仁就算是做到了。然后子张说，那请问之，老师讲讲哪5条。老师说，公、宽、信、敏、惠。我们一一来说，第一就是恭敬的恭。为什么要恭呢？孔子说，恭
则不武。这个话就大有深意了，翻译出来就是一个人对世界对他人保持毕恭毕敬的态度，那他的生命就不会轻易招致侮辱。我们想是这个道理吗？真正的恭永远与敬相连，也就是说能够对别人恭的人，他是一种松弛柔软的。就好像一种道理，你比如说去弓箭店去买一把弓的话，那有人会看到橱窗里最漂亮的良弓，那卖弓永远都是拉开的，是吧？那个弓满满的，弓弦拉起来的，非常漂亮，撑在那儿。剩下的都在墙上那么一把一把挂着，不拉开当然不漂亮。如果有客人去说，老板，我一定要买你橱窗里展的那个最好的良弓，我就要那个展品，因为就它漂亮，它一直绷在那儿，拉在那儿，给大家看见它最饱满的最完善的一种状态，你看挂在墙上这都皮皮塌塌的，这样的我不要。那一个负责任的老板会悄悄地告诉这个人说，你别要那个展品了，他那弓弦天天那么绷着，你真买回去一拉呀，他顶多能射出40米。说你看墙上这些都很松弛，都在这儿养着，你同样用那么大力气，它可以射出90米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不绷着。我们的生命也是一样，有些人生是为标签活着的，我们要别人的那种尊重，有时候表现为一种攻击性，我们老要绷出一副完美的姿态。这样的人有的时候反而会容易招致一些攻击，甚至是羞辱，因为我们过于挑剔了。这还不用说在一个团队，在工作里，在你对客户对社会的时候，你想想，就是你回家，比如你劳累了一天，晚上进家门，家里或者是妈妈或者是太太在厨房炒菜，看见你回来了，高高兴兴的端上一盘菜，说你尝尝今天这菜怎么样。你可能是很挑剔的人，你吃了一口就很不高兴，说哟，今天怎么菜做这么咸呀，打死卖盐的了。那你想人心里咯噔一下，可能人家忍一下端出第二盘菜，说那你尝尝这个。你又吃一口，说哟，今天这菜炒老了，以后等我进门再炒，别闷在锅里。人可能想想要端第三盘菜，你还没拿筷子呢，瞟一眼就说，这俩菜怎么搭配在一起啊，这不对啊，炒错了。你看如果你对每一盘菜都这么挑剔，那脾气再好的人，再是你的亲人，最后只有把围裙一甩，说那这顿饭你别吃了。你想想这样绷着的人一定会换来自己的尊重吗？什么叫功则不武？这个世界上凡人凡事啊，没有功劳还有苦劳，尊重一点别人的辛苦。同样是这样一个不完美的饭，如果你进门高高兴兴招呼老人招呼孩子，洗手说，哎呀，闻见香味了，大家赶紧上桌，